已经数不清最近做了多少次这道菜，米村同款的石板豆腐。自从我在家里复刻出一模一样的，就再也没去外面吃了。做石板豆腐记得要用嫩豆腐，今天还是做豆腐鸡蛋双拼，我又加了几颗虾仁在里面。豆腐和鸡蛋先煎一下，灵魂就是来一包韩餐店同款的铁板鱿鱼酱。别看它颜色红红的，但是它只有一点点辣，小朋友也可以吃，其他什么调料都不用加，盖焖个3-5分钟。调小样的铁板鱿鱼酱，第一次吃的时候就惊艳到我了。配料也很简单，用它做辣炒年糕、香辣鱿鱼都特别好吃，非常地道的韩式风味。小孩说已经超越米村了，鸡蛋和豆腐都嫩嫩滑滑的，裹满酱汁特别的入味，甜甜的口感带着一点点辣，拌上大米饭真的太香了。